一个朋友发过来的三张第三版的十块钱纸币，要我给他收了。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三张十块钱的纸币现在在收藏市场上面能价值多少。这三张十块钱有一张还比较新，但是它并不是全新品相的，在这里有轻微的脏。然后这两张都比较旧了，特别是下面这一张在正中间还有一点很轻微的破口，包括这个边上也破口了。在收藏市场上面能价值多少钱？实际上我们可以来对照一下它的价格表。三板币的十块在收藏市场上面简称为大团结，从板边上面进行划分的话，它可以分为二罗马、三罗马和荧光板。二罗马最便宜，三罗马的略微贵一点，再就是荧光板更贵。板边上面非常简单，然后就是品相上面，全新的价格在120到150，九品左右的在100左右，八品的在50到80，七品左右的在30，六品及以下一般在10块到20，标识的价格在200左右，特殊号码的价格要贵一点，豹子号、狮子号、顺子号、道子号等等。那么我们来对照一下啊，这三张，首先看他们的冠号，非常普通，这两张是奥罗马的啊，这一张它是三罗马的。然后从数字训练号上面来说的话，也比较普通，第一张它是334-89-72，带了47；第二张是341-6-82-36，带了4；这一张是692-1-387，带了7。号码都非常的普通，而且比较差，带了47。那么再来看一下他们的品相，这一张虽然很新，但是达不到全新品相的，像这种基本上就是一个九品左右。然后这一张基本上啊就是一个七品左右，这一张就比较差了啊，基本上就是一个五六品。那么在版本普通、号码非常普通的情况下，我们来对照一下这种价值。九品左右的啊，像这张基本上就是价值100左右。然后这两张，这一张七品左右，价值也就是30左右。而这一张就是一个五六品，基本上就是15到20。那么这么算下来，这三张价值也就是150左右，面值是30块钱。如果大家家里面也有第三版的这种纸币，也可以去对照一下他们的版本品相，再去对照一下他们的价值。如果说大家想去变现，也可以给我发过来。好了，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我是华峰，每天为大家介绍钱币价格行情，感谢大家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